义工队能够一起到台上来，我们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我们今天既然金圆梦啊也是算第一次来到我们这边呢，他们也是一个慈善机构哦，虽然说他们是身障但是心不障，希望借着他们的力量呢，让我们能够世界更温馨更温暖。我们再次感谢，我们也欢迎我们的快乐伙伴们一起到前面来，都到齐了吗？时间真的过得很快哦，我们呢说有开始也有结束。今天感谢我们的丰荣呢的那个社工们呢，以及呢所有护理人员呢，在场能够让我们快乐爱心工队和月亮金圆妈妈能够来到这一次呢，和大家做最快乐的一个下午。希望在今天节目当中，能够带给大家快乐和愉快。所以最后呢，我就用最感性的歌曲《期待再相会》，希望我们借着这首歌曲，能够让大家能够更快乐，也能够想着我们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请放音乐。那个可能不够大声，所以他们没有听到，好，要大
节目，我们也要准备一个感谢状，谢谢他们哈、哦。来，那我们首先的话是，也请到了快乐爱心公队的佩如，是李敏哦，好，李敏来接受这一份荣誉，来，谢谢你，来。非常的精厚呢，非常的扎实。虽然说是坐轮椅，不过呢，他们表演起来呢不舒展的，所以我们再次给他们掌声鼓励。谢谢。希望下一次呢有机会再次的跟我们一起合作，来到演出所跟大家做最快乐的节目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最后呢也祝福每一个人够端午节前能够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佳节快乐。我们今天节目呢是圆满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，各位再见。